好，各位大兄弟们，这里是韭菜兄弟，大家早上、中晚上好。又是新的一天，我们来看一下加密货币发生了哪些事情。啊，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大盘呢还是在那边的调整，对吧？比特币还是在29000，以太在1800左右 ，BNB 在240左右，对吧？其实其他币都是微涨或者微跌啊，没有什么区别，说实话，在那边不断的盘整。没有太大的，我看一下 Curve 现在多少钱。Curve 跌了一点，对吧？但是这七天涨了21%，从最低的5毛钱涨到了6毛多，对吧？6毛9啊，最高的时候。Curve 的危机基本上已经化解了啊。Mitch 的危机基本上已经化解。总的来说还是不温不火啊，整个大盘。然后我收藏了一些，哦 ，Echoes 跌的好惨，对，有的币虽然不错，但是不一定能够爆拉，对吧？虽然是有创新，讲不清楚的，风险极大啊。其他的还好，对吧？就没什么 ，Libra 也跌下来，最高2.4块啊，现在就1块多了。最近LSDFi， 我总是觉得 LSDFi 肯定还会有一波，但是最近热点不在啊。Joe 又跌下来了，对吧 ？Joe 啊，这个是我比较看好的一个币，也是一个老牌项目了，有自己的创新，对吧？它的 AMM 和 Uniswap 是不一样的啊，它有自己的创新。其他的。UP 还在那边盘整，对吧？其他的就这副样子啊，盘来盘去啊。我们的 SPYX 涨了一点点啊。今天看到最后的用户呢，我们之前答应过大家，对吧？我们要看一下斯巴特啊 ，DEX， 斯巴塔啊。我们一起来看，我今天玩了一天啊，斯巴塔 DEX， 觉得还不错啊。我们来看，我觉得现在应该是有200万的估值是非常比较低的，对吧？比较低的，相比那些土狗啊，都有1-2百万的估值，这个200万的估值是比较低的。但是目前它的币是个矿币啊，我们到最后我们会一起来看一下。好，那今天对大家来说最最大的一个重磅新闻呢，就是 PayPal 啊 ，PayPal 发行了稳定币。对吧，支付宝，对吧，美国支付宝 PayPal 啊，我们在海外的人肯定都用过 PayPal， 对吧？虽然我个人不太喜欢 PayPal， 但是呢没办法啊，因为它太大了，对吧？它太大了，所以呢大家呢都用 PayPal， 对吧？虽然我不是很喜欢 PayPal， 但是大家都用 PayPal 啊。 PayPal 是中心化的，对吧？随时可以冻结你的钱啊，你觉得你不爽就把你冻掉。但是呢，他也发了稳定币，叫做 PayPal USD 啊，加密货币支付转账，对吧？等等等等等等，它呢也是由 Paxos Trust Co 发行的。Paxos Trust Co 呢是一个美国很大的，它发行了很多啊，之前的 BUSD 也是这家公司发行的，对吧？之前的 TUSD 也是这家公司发行的啊，都是由这家公司发行的。然后呢它叫 PYUSD， 对吧？ PayPal 的股价呢跌了 33% 啊，等等等等等等，感到失望。所以说呢，就像我之前所说的，对吧？虽然那些巨头们啊，对他们来说其实发币呢没有太大的意义，他们当然喜欢中心化自己控制，对吧？但是呢大势所趋啊，如果你不发就会被那些新的东西赶超，那到最后他们必须发，对吧？那些传统的大的公司像 PayPal 啊，它拥有多少用户？据说拥有4亿用户，对吧？4.31亿活跃用户，而且这些用户都是，就像支付宝一样是金融用户啊，都是真正转账什么的。当然 ，PayPal 由于美国监管啊，它的这种产品啊，不能跟国内的这种支付宝比，对吧？支付宝可以买这个什么公司债权啊。可以借款啊，什么小额贷啊，什么花呗啊，乱七八糟贼多。但是 PayPal 没有这么复杂，对吧？没有这么复杂。
但还是有4.3亿啊，老牌对吧？非常老牌。PayPal 也一直在和加密货币呢，做合作对吧？在2020年推出加密货币的服务啊，2021年呢 Check Out with Crypto 对吧？等等等等等等，现在的 PYUSD 呢，它也是一个 ERC20 的合约对吧？将会它自己会有个钱包可以转来转去啊，在全世界通用，这个真的是很大的很大的一个利好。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绝对是在熊市对吧？有很多人说牛市要来了啊，这是不可能。这么大的一个利好对吧？我们可以看比特币和以太啊，几乎没有动，还在跌对吧？但是就像我之前一直说的啊，就未来真的就币圈啊要深入人心，就是要这种基础设施对吧？然后 crypto 可以走进千家万户，到全世界各地你可以用 crypto 进行买单了啊，吃饭什么的都可以用 crypto 了，那这就真正的牛逼。现在已经有一些苗头了对吧，一些苗头了。主要的问题有两个对吧，或者主要的 obstacle 障碍有两个，第一个就是基础设施，那基础设施就技术嘛，大家都在做对吧，包括老牌的这些 PayPal 都开始兼容了。第二个就是监管，那监管呢现在大家还是不明朗对吧，众说纷纭啊。监管这东西呢也不是一年两年能够搞定的对吧，也不是一年两年能够搞定。好，这个是非常大的非常大的利好，我们首先会是在美国开始执行对吧，都是从美帝执行，所以说美帝这边还是有非常大的金融创新啊，金融创新。然后呢这个 PayPal 呢可以推到什么澳大利亚对吧，澳大利亚也是一个金融非常开明的国家啊，等等等等等等，我们一起看。好，第二个要提示的就是 Argent 呢是 Starknet 上面的一个钱包对吧，叫做 ArgentX 啊，叫做 ArgentX。现在由于 Starknet 的升级之后呢，大家一定要去把钱包升级一下啊，我也要去升级一下。但是我的 ArgentX 不在这台电脑上对吧，我在另外一台电脑，我明天做视频的时候用另外一台电脑做视频的话可以和大家一起去升级。啊，要不然你的钱啊会丢失，好吧，会丢失，一定要记得去升级啊，这个非常重要。如果你是在 Starknet 上面去做撸空头什么的，记得一定要去做升级，好吧。好，那看到这里我们一起来讲今天的重磅啊， SpotX 我是全程参与了啊，从它的 lock drop 对吧，我之前也分享给大家对吧，它是怎么进行它的项目的初始化，代币的 TGE 对吧 ？Token Generation 怎么样生成它的代币的一些东西对吧？还是比较有意思的啊，它有第一阶段、第二阶段到第三阶段，现在已经 launch 了。然后它原本的呢是一个 GameFi 的，就是游戏化的一个应用对吧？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对，它的游戏呢也是比较简单啊，我们直接连一下。我已经打了一天了，对吧？它是在 Arbitrum 上面。哎 ，login 啊，你要 login。哎，为什么？哦，等一下，不是这个键。太多钱包了。对，当你 login 的时候呢，你首先呢要 mint 一个 free NFT， 第一个 NFT 是免费的对吧，你 mint 完之后呢你就会获得，就可以开启这个游戏啊，我已经有了它这个 NFT 呢，叫做 Polis， 那目前呢一共有6000个人玩这个 Polis， 后面有人在西城肯定会有点吵啊。啊，一共有6263个人呢 ，mint 这个 polis， 我是比较晚的，对吧？啊，你有了这个 polis 之后呢，你就可以进入 enter 啊，就进入这个游戏了。它会让你签个名。进入游戏之后呢，首先你可以看到呢，这边是你的所有的资源，对吧？资源就很简单啊，你可以在这边去升级啊，可以在这边去升级。像这边升级呢需要1200个木头，28个金子，650个这个叫做石头对吧，
我等会儿会建议大家怎么玩，对吧？我先去点两下啊，去升级。我已经升到第六级了，对吧？第六级，我来看一下一共有多少，1400个。因为它木头要相当的多，我的木头不够。我是建议大家先把金子给升满啊，因为金子的话，我多少金子？65个，对吧？我升了金子之后，就后面没有太多的金子了，就会。金子你看它就会每次升级你产生的金子会越来越多，对吧？这第一个是木头啊，木头，对吧？这三个是你一开始要主要升的，第二个是石头，第三个是金子啊，它们是基础的这个资源啊，所有东西呢都需要用这些东西才能够升级，对吧？好 ，Senate 呢，是给你增加 yield 的，你目前的 yield 呢只有110%，对吧？110%。如果你这个 Senate 等级提高呢，你的 yield 就会提高啊，就 API 就会提高啊，这个是 Senate 的用途，对吧？这是非常重要。但是 Senate 呢很难升啊 ，Senate 的升级呢，它是需要经验，对吧？需要经验，经验这个东西很难获得啊，你必须要提供 LP， 对吧？你就是要这花真金白银才能够获得经验，提供 LP， 它才会每天给你经验。所以这东西很难升啊，你一般性每天可能要两三天三四天才能升一级，对吧？才能升一级。而且呢你要去提供流动性啊，你不提供流动性是没有意义的，对吧？我提供了几百刀的流动性，比如说在 PUS 里面，对吧？我在这边提供了流动性，我提供了这点流动性，对吧？1200刀的流动性啊，提供了这些东西，然后呢就会给你这个Spot Rewards， 对吧 ？Spot Rewards， 对啊，说白了就这个。好，回到游戏，然后 Academy 呢也非常重要啊，因为只有当你把这个学院提高了之后呢，你才能够去生产更好的兵种啊，更好的兵种。我是建议啊。先我看看这个要多少，这个要2500木头，贼贵，对吧？贼贵。还有需要 diamond 啊，钻石啊，我们这个东西太贵了。Warpass 非常重要啊，你有了 Warpass 之后呢，你才能够去啊召集雇佣兵啊，才能去打仗啊。30个金，我看看这个多少钱，这个也很贵，对吧？要225个金，要8个钻石啊，但是这个非常强，对吧？这个非常强。我还是先把这个升了吧。哎，点一下就升好了。对，这个可以瞬间就可以升出来啊，这个还是不错。这个260个木头，这个也可以去。340个石头，现在多少石头？我现在石头特别多，对吧？所以无所谓的，我就把这个 Academy 先升上去。它不需要很多的木头和金子，22个金子有点多，说实话。这个是每小时会生产多少金子，对吧？每小时会生产多少金子，所以金子和木头非常重要。你看现在就不能生了，要55个金子，对吧？要55个金子，现在挺困难的。所以大家，我建议大家还是把基础的先升掉。这个呢？这个要1300木头，非常的宽，非常的缺啊，非常的缺，对，非常的缺。好，Academy， 那就先把这个给升了吧。对，然后呢，它有一个这个要，它要一个一个升，对吧？这个升完能升这个，这个升完能升这个，对吧？所以说呢，还需要很多的时间啊。Gold mine 的话已经不够了，要55个金子，对吧？现在只有15个金子，要几乎要2小时之后才可以用了。然后这个再 upgrade， Academy 再升，对吧？ Temple 能升吗？我看看。 Temple 很便宜，我们把它升了。
Temple 有什么用呢？Temple 呢，它会给你，什么 expanded building 对吧？Recruitment queues from 2 to 7 spot 啊，这个是 premium account。Temple 的话是什么？May the gods blessing you. Temple the mystical place where special favors are received. Here you can buy premiums in exchange for gems。对吧？这个我们等会儿再说啊，这个 Temple。对，我买了一个 premium account，要不然太慢了，对吧？要不然太慢，我花了100个宝石买了一个 premium account。好，我们一个看啊，market 能升吗？market 很便宜，我们升升它。market 不过没什么用啊。market 里面呢，你可以买钻石，对吧？钻石呢需要它的 spot 的币去买，对吧？100个 spot 币大概是60几块钱，我花60几块美金啊，买了300个 gems，对吧？然后这个 gem 呢就可以有很多作用啊，gem 是非常重要的。还有呢，你可以买 resources，这个 resources 呢我是不建议大家去买，因为特别的贵啊，特别的贵。你看1999个木头要花198个这个 crystal 啊，这个对，这个叫 diamond，它叫 diamond。就很贵，对吧？就很贵，啊，它叫 gems 啊，gems 珠宝啊，所以这个呢，我是坚决不建议大家去买，对吧？实在太贵了啊，实在太贵，因为这个可以产生，对吧？可以产生。然后你的 market 越高呢，你的 discount 越高啊，最多呢25%的 discount，所以 market 其实没什么用啊，因为你。我不觉得大家会去买，对吧？不觉得大家会去买，所以说 market 其实没什么用，你不升也可以，但 market 呢又很便宜啊，所以无所谓。好，把 Baron Camp 是这样啊，你要去进攻它啊，赢了它之后呢，你可以获得这么多的奖励，对吧？那这些奖励还是蛮丰富的，有33个金子，616个 wood stone 是420。然后 experience 是7啊，会给你 experience。你要进攻它，你怎么进攻它呢？就要去 barracks 啊，兵营里面去招募，对吧？兵营是非常重要的，但兵营非常的贵啊，特别需要木头和金子，对吧？我已经升到6级了。兵营呢，里面可以去招募这些兵，对吧？你看这些兵招募了之后有什么用呢？Claim。claim 成功了，招募了之后有什么用？招募了之后呢，就可以派兵去攻打这个 barbarian camp，对吧？赢了之后呢，就可以获得奖励。啊，那最牛逼的兵呢，应该是这个，叫做什么 minotaur，对吧？牛头人啊，牛头人，牛头人，你可以看他除了dexterity，对吧，机动性比较差之外啊，其他都是爆满啊，都是爆满。但是他很占人口啊，4个人口。这个是你的人口，我现在是85个人口，对吧？你可以升级这个人口啊，最高可以升到大概200个人口。你的人越多啊，打他越容易，对吧？这个是第一。然后你混兵啊，混的越多，打他越容易，对吧？像这个 Slinger 也不错，啊，但是这个 Slinger 很耗。特别好这个，对吧？特别好石头啊，特别好石头。Slinger 特别好石头，对吧？可以 recruit，这个是最便宜的，但是也是最差的，最差的。人家可以 recruit 点，那 recruit 点之后呢，你就没钱了，对吧？就没钱了，所以也不急着 recruit 啊。我的经验是不急着 recruit，等你有足够钱之后再去 recruit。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一开始还是先升这个啊，这个要不然很惨啊。Gold mine 啊，还有这个石矿和这个 timber 啊，这三个是最重要，timber 也很重要。我研究下来就是木头和金子。两个是非常缺的啊，非常缺，因为到后面需要很多的木头，对吧？
石头呢还好，就那个雇佣兵需要很多的石头，其他的倒真的还好。金子非常重要啊，大家都要金子，而最重要的当然是这个啊，这个它叫做 gem 宝石啊，宝石是最重要的。好，然后呢，我是建议大家直接去花一点钱去买一个，这是我的经验之谈，对吧？去买在 Temple 里面去买这个 Premium Account 啊，对吧？就买这个100块钱，这个给你7天的时间，这个7天的时间呢，可以让你呢，就是可以排7个队，对吧？本来的话只能排2个，就这个之后只能排2个。你可以看这边 Building Queue，我现在有一二三四五个，对吧？正常的只能有两个，只能有两个。这个 wall 一开始你也不用升啊，wall 没什么用。到后面的话可能会要升，但一开始但 wall 很便宜啊，所以无所谓。最主要的升就是前三个啊，这三个，第一个 timber gold，这两个主升，对吧？这个要次升，barracks 一定要升，对吧？因为你这个雇佣兵，你看我要雇佣这个牛头人，对吧？牛头人他需要等级四才行，对吧？这个需要。你想一下，这个需要等级六啊，然后呢，这个有了之后呢，你还要去在等级到了之后，你的兵营等级到了之后呢，你还要去 academy 也很重要，对吧？academy 也很重要，academy 非常的重要，academy 呢，你要去升这个东西，对吧？这东西很贵啊，很贵。有一个战争的路线，对吧？我建议大家直接走战争路线啊。战争路线，你看有牛头人啊，然后有这个非常的贵啊，有1500个木头和225个金子，所以金子非常的重要，对吧？宝石你只能买啊，你只能买。这个你看225，你看这个要1000，这个要便宜一点，对吧？要便宜一点，但还是很贵。但牛头人明显要强很多啊。对，看牛头人的话，你看，虽然它很贵啊，它很贵，真的很贵，但是它强很多，对吧？强很多，但是占四人口啊，占四人口。所以，配兵，我个人认为，你一定要配兵啊，配兵配的越多呢，你胜率越高。大家问我为什么啊？等会儿我给大家看文档，对吧？看文档，我也是看他文档，就我觉得呢，这个 Minotaur 呢，你要配几个，对吧？可能配个四个啊，配个四个。然后呢，这个 Militia 呢，你可以多配一点，对吧？Acolyte 呢，比如说就是20%，20%，20%，20%，30%。或者15%、20%、25%，对吧？然后剩余的配 militia，我觉得这样会比较好一点。对，或者20%，这个它的石头特别贵，对吧？如果你有很多的石头的话，可以配这个，其他很便宜啊，其他很多便宜，但它石头特别多啊，很费石头，所以大家要均匀的配兵，对吧？均匀的配兵。这个是废木，对吧？木和石头，但这个很弱啊，这个非常的弱，所以这个你要配一点，但不需要配太多啊。这个你可以，你这个也不要配太多，对吧？配个20%到25%顶多了，其他的可以配一点。到后面这个就很贵啊，就很贵。我建议大家先出这个，我也准备先出这个，然后呢就去打，对吧？去打赢了之后呢，就可以获得奖励啊。这是我个人玩法。我是看了研究了一下，然后做 doc，然后做出来的，对吧？好，那个叫什么？大家，但是有个问题，大家玩这个游戏是为了赚钱，对吧？那赚钱的话呢，有几个因素啊。第一就是打这个游戏呢，它唯一的作用呢，能赚钱的作用呢，就是在这儿啊。就是你要把这个 boost 上去之后呢，你可以获得更多的奖励啊，这是它唯一的作用，对吧？所以说呢，它目前的经济模型，我个人认为呢，
对赚钱来说呢，不是特别的友好啊，不是那么的赌性，不是那么的强，对吧？赌性不是那么的强，因为其他的都没什么用啊，说实话，对吧？你看这种东西获得 experience， 对吧 ？GM 其实没什么用啊，他又不能给你 Spartan token， 对吧？目前是单代币啊，他又没有 Spartan token 啊，这些呢都不上锁，对吧？都是中心化的，所以说没什么用，对吧？所以你不想玩呢，我也能非常的理解。啊，没什么意义，其实。还有这个 treasury 呢，其实呢也不值得去 upgrade， 因为你几乎很难满，对吧？216你几乎很难满，216个金子有很多了，一会儿我就用掉，对吧？几乎很难满。要55个金子，就要等很多很长时间。对，但是我有几个，对吧？让他去弄。所以说呢，你不玩也可以啊，没有太大必要去玩这个游戏，其实，因为它最多呢是给你增加 boost， 就 U boost， 在这里加 APR， 对吧？给你更多的奖励吧，说白就是，就是它目前的设计。那也希望它未来啊，可能可以有。更多很好的设计，对吧？更多很好的设计，对，主要还是如果他要做大做强，其他的项目方可以 bribe， 对吧 ？bribe 那就会比较好，那就会比较好。好，还有呢，就是 NFT， 对吧？现在是2%的 U boost 啊，你要 stake 进去才可以。还有呢，其他的呢，就据说还有个 map， 就是战胜之后呢，可以获得一个 map 的 NFT， 然后可以抽奖，对吧？可以抽奖，就基本上其实还是比较容易上手的，也比较简单的，对吧？然后呢，投入呢也不要太多啊，也比较傻瓜，点两下就行了，对吧？点两下就行。现在呢，我是遇到瓶颈了啊，这些东西几乎都不能升啊，也比较郁闷，对吧？也比较郁闷。但是这三个是主升啊，然后是。Temple Barracks Academy 啊，这三个要升，其他的呢也，其他我感觉不需要怎么升。好，这个是玩法对吧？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它的价格是6.1啊，6.1的话，其实是它的是很便宜的。我们去 Phase One， 它有一个这个对吧？就是说6.1是什么概念？6.1大概它整个是在200万左右，对吧？ Initial market cap 在200万左右，就真的是非常少啊，非常少。那未来能不能涨上去啊？像这种什么 DeFi Kingdom 这种，对吧？涨到什么二十几块啊？二十几块就在这儿，在牛市的时候涨到二十几块，就8000万的市值。这个也很难说，对吧？在熊市当中是不可能的啊，在牛市当中呢，如果它真的做越来越好呢，还是有可能的。但总来说呢，还是算是一个创新吧，一个创新。你如果玩了就知道啊，还可以，对吧？大家会比较上头，会玩的啊，会玩的。行，那我们。对，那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做到这儿啊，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做到这儿啊，那我们后期呢我也会一直玩这个游戏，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好，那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儿，这里是韭菜兄弟，那我们下视频见 ，peace。